你可能以为这张网是用来防洪的，但其实不然，这里是孟加拉国，当地人编织网子，里面塞满砖块，然后把这些网全部倾倒进海里，这样就在海里形成了一个小小的鱼窝，小鱼可以在这里生存，躲避大网的侵袭。而且通过这种方式，既保护了自然环境，又防止了水土流失。其实，在孟加拉还有一种方式也可以保护堤坝，就是往河中扔沙袋，利用小船左右摇晃的原理，让船上的沙袋从甲板上滑下去。这样做不仅可以加固河岸，而且也保护了它免受快速流水的侵蚀。而巴基斯坦他们会在海边堆放很多形状特殊的石头，虽然这些石头看似普通，但是它可以很好的吸收和减少波浪的能量，从而也能有效的防止泥沙的堆积，最后就可以起到保护港口的作用。